大家看着现在我车窗外边风和日丽啊，你们很难想象刚才来的这一段路上我们经历了什么。也許车外邊遍布車身的泥點子能給大家一點提示，在新疆喀什這個地方能遇上一場大雨，那得是什麼樣的福氣啊！我們今天試駕的是全新一代問界 M9 新車嘛，其實在技術上有很多的更新和迭代，896線雙光路圖像機激光雷達，全新一代華為乾坤智駕 ADS5，讓整套駕駛輔助的功能有了更強的進化，也給我們剛才這一路上面對風雨面對各種各樣的視線可能已經看不清的情況啊，它都能更好的化解，讓我們的行駛呢可以更安心，也更輕鬆一些。其實現在一套駕駛輔助功能做得好不好，我覺得很大程度上取決於它在路上行駛的過程當中和其他的車輛、和非機動車、和行人之間的博弈。博弈這個技術上的名詞聽起來總是會讓人覺得有點緊張啊，什麼時候該讓一下，什麼時候應該我先走，什麼時候應該超車，什麼時候應該等一等，整套系統在瘋狂的運算，但是實際上給到我們的體驗反而是非常輕鬆的。我們今天的這趟行程呢，是從喀什古城出發，而且一出來就先遇到了城裡面的早高峰。出城之後呢，又要走國道，在國道裡邊遇到各種各樣的臨時的交通狀況，還有一些道路維修的情況。但整段路上，只要我開啟了它的輔助駕駛，就幾乎不需要人為接管。更重要的是，這套系統不會出現那種突然的急加速、急減速、咋咋呼呼的行為，讓車裡面的乘客覺得不踏實和緊張。這套系統啊，真的是一直在進化。當然我並沒有全程都開着它的輔助駕駛功能啊，畢竟是試駕，我們還是要多花一些時間來好好的體驗一下這台車的行駛表現。怎麼說呢，還是熟悉的配方，熟悉的味道。我相信開發這台車的工程師們從一開始目標就很明確，一點都不糾結，就是要讓這台車表現出足夠的行駛品質感和豪華感，要讓這台車不管是開着還是坐着都非常的享受，足夠舒服，足夠安全。全主動底盤、闭式雙腔空懸、雙閥可變阻尼減震器，這一整套配置的目的就是為了盡可能的化解掉路面上的一切震動和顛簸，不管是那些細碎的小石子兒，還是坑坑洼洼的路面、連續的起伏，甚至是減速帶啊，坐在車裡面乘客的感覺就是大事化小，小事化了，就是從容。雖然不以駕駛操控為主要目的啊，但其實這台車開起來也還挺靈活的。雖然車身尺寸很大，但是你別忘了，這台車也配了後輪轉向，讓它的轉彎半徑呢只有5.1米，不管是在路口掉頭還是在停車的時候，都不會有很大的壓力。我相信80%-90%的車主在開這台車的時候，應該都會選擇它的舒適模式。但其實這台車也有着挺充足的動力儲備，像我們今天這台增程版的車型，官方給到的0-100加速成績也只有4.4秒，這種感覺就像是以前傳統燃油車時候那種大 V8 甚至 V10 的車型，我可以不把它開得很快。如果你在路上很少會看見勞斯萊斯在那兒來回的鑽縫飆車，但是啊，我要的就是那種非常從容的動力感覺，真正需要急加速的時候，只要踩深一點兒，動力就會非常的澎湃。每次開問界 M9，不管是現款車型還是我們正在試駕的全新一代車型啊，都會能讓我想起很多我之前曾經開過的經典的全尺寸豪華車。到底什麼是豪華？之前有個叔叔給我講過一個理論，他覺得呢，豪華就是有些東西我可以不用，但是你不能沒有。我覺得問界 M9 就是這樣，它能給到我們的總是會比我們想要的更多一些。關於全新一代問界 M9 的造型設計，我想就不需要做過多的解釋了。其實現在市面上有挺多大尺寸的 SUV 都會採用這樣的圓潤飽滿、簡潔的設計風格，但是啊，問界的車型放在那兒還是會被人一眼就認出來，已經形成了它自己一套完整的設計風格，而且甚至成為了好多其他新車借鑑或者致敬的對象。不管是在城市中還是在這樣的環境裡，擺一台問界 M9 看起來都一點不違和。更重要的是，這台車總是能把你從從容容的帶到你想要去的那個目的地。
車內的用料做工展現出這種精緻豪華的質感，也是一如既往啊。你如果說這台車裡面是在堆配置堆料，其實也沒必要否認，但是它堆的真的都是好料，用的也都是最高級的配置。就从一些小細節，比如說中間这個小旋鈕的質感，比如說這種嘎噠嘎噠的聲音，包括這個儲物隔門推拉時候的那種阻尼感啊，都是在其他車型上很難能體驗到的。新車裡還增加了一些非常容易打動用戶的小細節設計啊，就比如說中控屏上面這塊地方，之前是一個華為 Sound 的音響的標誌，而現在它居然設計成了一个可以翻轉的星環島。這上面現在不只可以顯示時間，還能顯示指南針、海拔信息，包括萌寵的表盤，甚至如果你喜歡的話，還可以把它切換成一棵發財樹啊，情緒價值拉滿。後排更是滿配的尊貴感啊！側窗可以變色的隱私玻璃，就用手邊這樣的一個小旋鈕，輕鬆調節。二排的零重力座椅，連兩側扶手的角度都是電動調節的，就是用最輕鬆的方式給你帶來最高級的享受。而且考慮到零重力座椅乘坐的安全問題，現在呢，座椅的安全帶也是集成在了座椅靠背這個位置。今天我們這台試駕車呢，是一個3排大6座版本的車型。老規矩，在給第2排乘客留出1拳的腿部空間之後，我坐進第3排，腿前面也有1拳的空間。當然了，這是把第3排座椅的位置調到最後這樣的一個空間表現。而在實際的使用過程當中呢，你可以根據自己的乘坐需求和後備箱的儲物需求進行一個自由的調節。3排座椅的靠背角度，還有座椅的前後位置，都可以在門板上電動調節，而且座椅前後位置的可調節幅度真大呀！最後聊一下續航，新車搭載的也是全新一代華為巨晶電池，增程版電池能量75千瓦時，純電續航可以超過420公里，而純電版的電池能量更是直接拉到120千瓦時，純電續航750公里。當你覺得中國新能源市場上的豪華車已經都把配置堆滿了的時候，問界總是能再給你整出點新花樣來。星環島上的發財樹，老闆們看着多開心。尾窗的隱私玻璃，那老闆坐在車裡多踏實。還有啊，制氧機，平時可能不覺得，但如果是跑長途的時候，或者是自駕上高原的時候，你就知道它多有用了。反正像全新一代問界 M9 這車，你在使用的過程當中，總是能不斷的發現一些新的功能、新的驚喜。而且啊，這些小功能確實能解決到一些用車的痛點，買這車的老闆們呀，真都用得上。這叫什麼？我覺得呀，這就叫中式豪華，中國人自己的豪華車。你們覺得全新一代問界 M9 這車怎麼樣？評論區聊兩句。